大家好，这里是安小言说电影。强奸犯是世人眼中的恶徒，像过街老鼠一样人人喊打，但就有牛人为了报复主动勾引侵犯自己的强奸犯，当对方上钩后才发现为时已晚。今天哥为大家解说一部悬疑惊悚片《无人查收》。医院的手术室里正在做手术，米兰是一位护士，她和同事站在门外学习。同事说手术场面太恶心，但是米兰却觉得就像切三明治很过瘾。这天她来到爸爸家，却被爸爸的狗扑咬，爸爸连忙给她道歉。米兰生气地走出去，就连和爸爸一起吃饭，米兰也一直记恨被狗扑咬的事。就在这时，有人突然窒息，身为护士的米兰赶忙上前，用牛排刀在脖子上切开小口，然后小心翼翼地插入吸管，帮助对方呼吸，等待救援。这一刻，米兰仿佛一个天使。几天后是同事的生日，心灵手巧的米兰亲自做了蛋糕，上面装饰着高贵圣洁洁白无瑕的地兰花。同事觉得她是个完美无缺的人，于是当起红娘要给她介绍男朋友。到了见面这天，米兰在家涂着红指甲，突然听到外面有脚步声，看见一个男人在门外徘徊。米兰以为是朋友介绍的相亲对象，还没等人家说话，就把他主动请进屋。两人相互对视，尴尬地聊了几句。穿着睡衣的米兰就进屋换衣服，男人在外面心跳开始加速。米兰换了白裙子走出来，男人却猥琐地看着他。这时米兰才意识到他不是相亲对象，并示意他离开自己家。但看着性感的米兰，这个男人哪能罢休，他假装走到门口，却把门反锁，转身拽住米兰的头发。米兰拼命地反抗，但身单力薄，还是被对方压在身下，实施了少儿不宜的暴行。完事后，男人仓皇逃跑。这时相亲对象捧着一束花到来，满心欢喜地期待见面，却被吓到，他立刻报了警。而躺在床上的米兰伤痕累累，惊吓过度后眼神呆滞浑浊，警方很快就抓住了强奸犯威廉。年过半百的父亲来到米兰家，看着屋内一片狼藉，老父亲欲哭无泪，他只能默默地把房间整理干净。出院后，米兰想卖掉房子，但是因为强奸事件的发生，没有人愿意买，连中介都不愿意转卖。精神一直紧张的米兰犯下手抖症，这对作为护士的他来说又是致命一击。下班后他不想回家，而是孤独无助地坐在病房里。同事们为了安慰他，给他买了训练手抖的工具。回家后他反复的练习，却一次次失败。米兰气愤地砸碎了训练工具。之后米兰又想到了强奸犯威廉，他决定和威廉见一面，给自己道歉，这样他就能解开心魔，忘记过去。于是开始给威廉写信，但是寄出去的信却原路退回。米兰却依然坚持写信，站在院子里看着自己遭受过凌辱的房子，他总感觉有人盯着自己，于是决定把房子重新装修一番，头发也剪短，准备从头开始，但却一直没有收到威廉的回信。这天爸爸带着狗不小心摔倒，并让米兰帮忙看护爱犬。米兰不情愿地把狗带走，洁癖的他回家后不停地沾身上的狗毛。之后他拿出一沓退回的信封，终于看见新信封上写着你赢了，于是他便来到监狱，看到了已经改邪归正的威廉。米兰强忍心酸愤怒，镇定地说着这场事故带来的伤害。威廉后悔莫及，真诚地向他道歉。回家的路上米兰笑了，他开心地给狗送来食物。爸爸开玩笑地说米兰是来喂狗的，都不关心自己，而米兰却说自己只关心伤害他的东西。之后米兰和威廉频繁见面，米兰又做了精致的红指甲，两人相互诉说着各自的心声。威廉很拿手修理坏的东西，而米兰作为护士最会修理人，两人找到了共同点。此后米兰喂狗的次数也变得频繁，他觉得只要喂饱了狗，他就能听从自己的指挥做事。这天米兰穿着性感又来到监狱，但狱警却说今天见不到威廉。米兰失落地回到家，此刻鬼知道他在想什么。再次见面后，米兰对威廉一顿埋怨，原来因为狱友侮辱米兰和自己的关系，威廉大打出手后受伤住院。转眼圣诞节到了，爸爸觉得小狗没有以前活泼，米兰冷冷地说因为他老了。另一边，威廉也收到了米兰送出的圣诞贺卡，狱友本想闻闻女人味，却被威廉暴打并给予警告。此后两人就像情侣一般敞开心扉。得知米兰的妈妈哮喘病去世，威廉安慰着她，但米兰脸上却看不出一丝悲伤。不久后威廉表现良好要被释放，米兰震惊，他突然有些害怕。威廉希望以后可以弥补自己的过错，这让米兰不知所措。回家后却看见伤心的爸爸，原来他的狗不知何故死了。米兰安慰着他，然后自己来解决后事。于是他来到了后院，把那只狗深深地埋进土坑里，然后父女俩谈起妈妈。爸爸觉得自己因为不顾家才让妈妈走错路，但米兰觉得爸爸没有错，却只字不提死去的妈妈。这天正在上班的米兰收到一束花，原来是出狱的威廉送的。米兰告诉他可以电联，但不能见面也不能公开。而住在宾馆的威廉看见美女照旧垂涎欲滴，之后他还是没忍住来找米兰。米兰虽然震惊，但也好像做好准备一样，他让威廉帮忙修理房屋，威廉心甘情愿为他做任何事。看见房檐上有个洞，威廉决定去买材料以后回来修补，但五金店里米兰爸爸一眼就认出他，
看着他拿的木料正是米兰家的，于是他跑来询问米兰为何见威廉。米兰表示自己从没忘记过仇恨，只是让他修房子来弥补过错。爸爸气愤地吼道，你还想被强奸吗？这戳进米兰的心里。激烈的争吵过后，爸爸觉得女儿变了，于是默默地离开。然而威廉看见这一幕后，告诉米兰自己不会再出现了，而米兰则编造各种理由又把他哄回来。于是威廉高兴地来到米兰家，天气太热，米兰给他端一杯冰水，威廉一饮而下。看着穿着性感的米兰，他又忍不住凑上前去。这时他突然觉得肚子不舒服，米兰关心地问他是不是吃坏东西，威廉觉得也有可能，米兰主动让他进屋休息一下。只听咣当一声，一个人影倒地。当威廉醒来时，却躺在了床上，而米兰则依旧穿着白裙子站在床边。威廉夸赞她很漂亮，还感谢她的细心照顾。米兰说修理人自己最拿手，威廉这才发现自己被绑在床上。其实刚才他喝下的是防冻剂。威廉焦急地劝说米兰饶了自己，米兰却让他别紧张，说他和狗吃的剂量差不多，死不了人。这时门铃突然响起，他把威廉的嘴堵住，让他乖乖躺着，拎着斧子走出地下室。开门后原来是快递，接着他又回到地下室继续折磨威廉。威廉才发现自己的手被砍掉，因为米兰手抖的毛病丢了工作，而他认为砍掉威廉的手后自己的手就不再抖了。威廉哭着祈求着米兰饶了他，原来米兰的妈妈哮喘犯病是米兰故意没给他吃药，因为米兰恨他抛弃自己而出轨，包括爸爸的狗只是咬了他然后就被杀死。威廉没想到这个女人如此狠毒。接着米兰扯下被子，威廉看着自己的命根子没了，嚎啕大哭。几天后米兰因为那天的事向爸爸道歉，爸爸知道女儿很坚强，就像妈妈死后一样清醒冷静，但他永远不知道妻子死亡的真相。他只担心威廉再次侵犯米兰，而米兰镇定地说他不会再出现了，无人查收。上于2015年，本片由英国著名影星裴春华主演，他的扮演着实凸显了不凡的演技，把腹黑女演绎得淋漓尽致，利用令人匪夷所思的方式报复着所有伤害过他的人，但他却忘记什么是开心。所以说人要活在当下，放下怨恨，积极生活，因为怨恨并不能对生活有实质性帮助，而积极的生活才能过得更好。好了，今天解说就到这里吧，想看更好看的电影可以关注安小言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